今天呢稍微淡了一些了。好，那我们继续来看我们的经济指标的解读啊。今天为大家带来讲解的是 Call Trading 金融交易学院啊。今天是2017年1月30日。那么 Call Trading 是为个人投资者提供投行级别专业交易策略指引的金融服务机构。那么有澳大利亚金融服务的执照，有中国证券投资基金协会的私募基金管理牌照。那么今天为大家带来讲解的，依然是郭凯 Ken 郭，那就是我自己 ，Call Trading 金融教育学院的院长和创始人，也是 CCTV 证券财经频道的特约分析师，那么通常情况下，连线节目会在每周二的晚间北京时间8点半到9点之间和这个证券财经频道连线。那么本周由于中国新年的原因，本周暂停一次所以。同学们在国内的同学呢，还可以再休息一段时间。那我们也有，我们在澳洲工作的这些同事呢，也可以稍稍休息一周的时间。那么今天继续和大家去探讨这些影响世界的经济指标啊。那么和大家一起来探讨的内容包括以下几个部分：交易内参的解读、实时交易的喊单、学员交易的点评以及每周盘的前瞻。那么我们讲解内容呢，仍然是 general advice， 不涉及个人理财的规划和建议，所以请投资人酌情使用，在课堂上的这些喊单的内容，需要做一些比较好的仓位的控管，才能够真正实现交易当中的获利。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在交易内参当中有哪些值得注意的内容。好，这是我们给大家准备的新年的第一期的每日分析报告啊。截图来自于净空法师给提的新年的祝词，修福积德迎新年，吉祥如意庆春节。好，来一起来看一下今天的市场啊。那么周五的时候给予大家几个交易的建议啊，美元对日币围绕着113和112的底部区域。逢低买入啊，我们想现在，美元对日币的价格已经逼近到115出现了一些回调的行情。那么黄金已经呈现出了一个比较清楚的一个下破行情。那么我们看到在上周的时候还是在1200的位置上，那现在已经脱离了1200的位置。我们来逐一做一个探讨。好，先来看美元对日币啊。美元对日币整体的上涨结构在上周里边表现的是非常的清晰的啊，它从底部区间开始开始运行啊，从底部区间开始运行，形成大幅阳线回调之后呢，形成了一个围绕着113向上的挺升行情，这也是我们这一段给予投资人的一个交易的非常重要的交易建议，去由下向上去低多美日。那么在今天的时候，我们看到美元对日币。再次围绕着这个关卡价位，那这个关卡价位呢，就是我们看到周枢轴线、周成本线形成的关卡价位，然后在这里形成4小时图上的双 K 反转的格局。那这些格局对于之后的行情指引还是比较明确的。按照理论而言啊，就按照理论而言，一，我们至少不去在高位上再去空美日；第二，在交易当中如果出现一些破位的行情的话，我们会在底部去追多美元对日币的多单的交易。所以我觉得在结构上非常有可能在这一波行情的上边，如果就单纯技术面走势的话，会从这个位置上上破而去啊，上破到这个上方去。美元对日币应该是比较单纯的一个多单行情。那我们来测量一下这波行情的几波的回调是否有规律性。第一波的回调到了618的位置啊，到了618的位置，连续两次在618位置上探底。第二次的回调行情，我们从下方来再次度量一下。这是美元对日币的第二波的行情，回到了大约50左右的位置上了，形成一个向上反弹的行情，而且局部上形成双 K 反转格局。所以在这个图形当中，我们对美元对日币的多单还是认为它还是
继续运行当中，所以如果要有持仓的话，我觉得可以继续去啊低多每日啊，也是符合我们交易系统的。那么就我们交易系统而言，在建龙在田的内部区域出现这种双 K 反转的这种结构的话，都是逢低买入的好点啊，这些都没有问题。那包括我们在围绕着114点我们看一下图，看一下抖动啊，在114的这个位置上也上破了周均线和月线啊，上破月线形成了一个多头的格局，所以我们对美元对日币还是看多的。那在上周的时候还给大家一个更为强烈的交易的讯号，那这个讯号来自于黄金的下行走势。黄金现在下行在开始，刚刚开始发动，我觉得在这个时间点上如果有交易的话，顶部的这个图形现在已经反转了，我们认为今天有可能反弹，但是反弹的这几根 K 线已经呈现了对这个破空缺口的反转，所以我觉得黄金啊在这个位置上还是比较偏空的。基于我们的位置稍差一些，我们在这里选择一个比较小的仓位了去进入市场，止损我觉得在这个上方啊。止盈呢，我们觉得可以再稍作等待啊。止盈我觉得并不一定去急的去做止盈。当然日内交易的投资人去选一个大约80到100点啊，或者更为保守的投资人可以从上方算起，找这个80到100点，下方看到大约的位置是在前期的低点上方在1183左右的位置，就是一个100点的波幅啊，从上边的1195下来之后到1183左右的位置，那这是黄金的一个波幅。那么前期在这个位置上形成的支撑的位置，也是日内交易的一个比较理想的一个获利目标点嘛，就是我们把获利目标可以放置在这个位置上。那这样的话距离我们现在的这个入场点下来了还大约有6到70点的图形啊。马上在下周的时候，或者初级班结束之后了，就会和大家去进入到中级班的讲解。那么那个时候了会和大家讲解非常重要的一个交易系统，飞龙在天的交易系统啊。那么那会用在30分钟啊，会用在30分钟图上。那么看到这个图形也已经是一个从高位区域当中啊，这个云当中开始向下走出一个脱离的动作。行情走得也比较急，所以我觉得今天晚上黄金呢还是值得去交易的一个货币啊。从这个我们看到，从这个图形当中已经开始脱离了。另外，我们在讲解的过程当中和大家去分析，我们说美元对日币和黄金哪个更好呢？我们觉得黄金在空的时候，它可能效果会更加明显一些。今天价格入场的最好点可能就是在这里。周数周线周成本线所汇聚于此的这个位置是在1195-1196的位置，这也是我们在交易内参当中和大家提醒的位置。那今天我们说交易内参当中这样去描述黄金：早盘跳高上行开始反弹，亚盘偏多，欧盘逢高做空。我觉得对黄金的走势是非常清楚的去找到了它的这个节奏感，所以我们在中间是今天黄金的叫时间上的节奏，围绕着枢轴做空的位置呢是在1195-1197之间。我们该看一下实战当中，在今天黄金出现的最高的位置就是1195.58，出现的最高的位置。那我们今天在早盘的时候计划的入场做单的位置其实就是在这里。1195-1197之间的逢高做空的空点。另外，亚洲盘的走势和欧洲盘的走势也有着明显的泾渭分明的一个结构。我们在这里用 K 模板来看一下，亚洲盘是在上涨啊，这是亚洲盘。亚洲盘接近到尾声，欧洲盘开始的时候，我们发觉行情开始加速下行，开始比较快速的加速下行。
那这也是行情发动的一种标志。我觉得黄金的这个行情仍然可以继续去看一段时间啊，看它这个行情呢会走到哪里去啊。这是我们看到的黄金的走势啊。那些同也有同学说愿意遵循交易系统去做，也是可行的。四小时图上我们最近经常去谈及的一个 B 模板，也显示出了在四小时结构当中价格在上涨区间的末端出现了这样的一个非常标准的形态，十字星形态啊，非常标准的十字星形态，形成了对原有趋势的一个反转，原有的上涨趋势的反转。好，那反转过后了，我们看到今天早盘的时候在这里还有一个些许的跳空啊，向上行情当中向上的跳空，显示出这个行情如果这个跳空的窗口被反转了，那么它的结构了就由空转由多转空了，这是它今天的一个缺口啊，这是它今天开盘的时候的一个缺口区域啊，缺口区域，所以这个区域被跌破，还有顶部的这个这个结构被反转的时候，都是几个入场点，所以高位去空下来的时候，有好几个入场点啊，这是我们看到的黄金的走势结构啊，仍然是一个高空的。好，仍然是一个逢高做空的一个图形。好，再看，那么今天在给予投资人交易建议的时候，我们认为在欧元上面可以去等待它回调，亚洲盘阶段需要等待行情回调，在 1.07 的低位这个地方的，或者 1.06 的高位，冲一下1.06 的高位去寻找欧元日内逢低买入的点。那结合目前欧元的走势状况，我们会发觉欧元现在在位置上就到了我们准备要做多的位置上了，但是结合它刚才的这根 K 线走势的力度还是比较强的，所以我们觉得在这个位置上欧元可能要稍作等待，然后再行入场的，就至少我们在这个时间点上先不要把欧元呢就切到市场当中去，先在这个位置上先耐心去等待一下欧元的停顿啊。我们来看一下15分钟图上有没有一些反转的迹象啊，似乎还没有啊，似乎欧元还没有反转的迹象啊，还仍然是在一个继续向下运行的一个过程当中啊。所以我觉得欧元暂时先在这个位置上先，待机观望啊，等一下欧元再找它交易的机会。好，另外我们在今天的时候认为，在低位的时候可以逢低买入英镑，交易的机会还有瑞日啊，顶部出现关注114.80的位置。我们来看一下英镑的图形。好，交易内参当中也给予这些货币以更为详细的讲解啊。来，我们看一下英镑的图形啊，来看一下英镑的图形。那同时呢，我们在这个时间点上也可以看一下最近英镑的数据走势。那四小时图级别上，英镑的这些指标参数可以说是喜忧参半吧。看多的有5个，看空的有4个，基本上力量相对均衡。那技术面上呈现周四周五呈现高位回调的迹象。那这个位置呢，我们今天给予指数的这个位置也是存在于 1.2550 的位置，看在这个位置上能不能有效支撑。汇价上冲 1.2670 的月内新高后开始了回调，注意英镑的回调往往是比较深的啊，这是英镑走势的一个特点。逢低做多关注 1.1250 的这个位置上。基本面上我们看到周四公布的英国的 GDP 数据的年率高于预期的 2.1
录得 2.2 啊，与前值持平。那 GDP 数据也是我们今天想和大家去探讨和讲解的一个数据。我们先来看一下英国的整体数据的走势状况啊。好，这是 Trading Economics，我们来看一下英国的整体数据，来看一下英国的 GDP 数据啊，这是，那我们先纵向的比较一下各国的 GDP 啊，因为今天我们讲的主旨的内容了，会讲解到 GDP，那么它是以 billion 为单位的，啊，18000个 billion，就是1亿美元啊，所以美国的这个 GDP，当之无愧世界的老大啊，它比欧洲重了要多出30%，那欧洲重的是11602它的单位呢是10亿美元，那中国呢是就国家而言是排名世界的第二啊，就经济体而言是排名世界第三的，那我们注意到中国现在的 GDP 的总量啊，排在美国之后啊，远远的高于排在国家位置的第二位的日本。4123个 billion，德国的3363个 billion，那英国的GDP 的数字呢？最近的数字呢还不错啊。我们来看一下细节，点击它啊，看一下细节。进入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那这是英国的 GDP 的数据的细节。整体上而言啊，这个 GDP 的数据呢是 quarterly 公布的。3个月公布一次，我们看到最近的一期的数值呢略有下降啊，这个数字略有下降，也不及前面的预期值啊，那这也是使得英镑呢并不特别良好啊的一种可能性吧啊，也带来了英镑并不良好的一个可能性，但是技术面上，英镑还是看多的啊，也就是说，短时间上有可能去拖累英镑，但是整体上的英镑的走势了。还是不错的啊，就技术面的走势还是不错的，啊，这是我们基于每日交易内参来看英镑啊，所以英镑的多头入场之后呢，应该逐渐的去上调它的止盈止损的位置啊，好，这是我们看到的啊英镑的图形，美元对日币技术面上，我们看到它从114.10的位置有效向上突破啊，有效向上突破其实是指的。前期的这个位置啊，114的位置，那有效向上突破之后呢，遇到了上方重要的关卡价位115，啊，就是我们在最近的时候碰到了115开始回调，那现在的美元对日币又开始重新挺升了，所以我觉得美元对日币似乎在今天会有这样的交易的机会，随着它下跌开始变缓慢的时候，啊，这种上涨呢会呈现出。重新开始继续上涨的一个动力会产生啊，这是我们对美元对日币的这个货币的看法。来看一下实际交易啊，美日已经开始大幅的挺升了。当然，我们说过啊，当美日挺升的时候，不要着急啊去做黄金啊，黄金的空单还是比较良好。所以在这两种货币的选择当中，我们发现美元对日币就15分钟图上而言，那今天点到的最低点周数轴线啊，那这是我们在一贯去看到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指标，简单而有效的一个技术指标，周数轴线，点到之后行情就开始了比较大的一个挺升行情，小时图上在周数轴线形成的一个挺升的行情还是有效的。支撑了数据的走势，目前的价格了穿越均线，刚才我们说过，如果逢低买入，那就买在了周数轴线上；如果做这种反转确认之后的买入，那么现在已经看到了4小时结构上的双 K 反转，所以美元对日币可能会有新的一波行情。没有单在手的这些投资人呢，可以在这个位置上去适当的去进一些单。那另一个交易单呢，应该是在115之上的破位的位置啊，前期的高点是在115.3，
44的位置是作为它的前高。那么我们再次去入场美元兑日币，如果在这个时候想多的话，我觉得应该把它放在五零之上，啊，115.50之上去，然后去做美元兑日币的第二单交易。好，这是美元兑日币。那另外今天还有一个瑞日啊，也是值得大家去关注的一个货币对。瑞日这个货币对，它在今天的时候，我们看到啊，早盘的时候在这个位置上去入场去做空了啊，瑞士法郎。那基于的理由，我们看到顶部区域形成之后，大型的引线啊，长引线在这个破位的位置上就做了一个空单。那当然目前这个单还是在一个浮动亏损当中啊，是有一些浮动亏损，这个浮动亏损了大约有10个点左右的浮动亏损啊。我觉得如果它回调上来的话，显然这些位置都是交易的好的交易的点。注意我们在瑞日的行情当中啊，在瑞日的行情当中出现了一个有趣的跳空现象。啊，出现了一个有趣的跳空现象，我们把这个跳空了，也再和大家去做一次讲解。因为跳空和就是无论它是跳高还是跳空，随着这个价格位置的不同啊，随着这个价格位置的不同以及它高低点的不同，它的这种跳空对于行情的指引是完全不同的。我们使用一个非常单纯的 K 模板啊。行情在交易的过程中，跳空的形式有几大类。那第一种叫做延续型的跳空，第二种叫做反转型的跳空，第三种叫做衰竭型的跳空。好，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正好碰到这个了，我们就来谈一下这几种跳空的各种，我们是以瑞日做举例的，其实投资人也可以在交易的过程当中啊，以其他货币做这种理解也都是可以的。我们来去看一下跳空的几种类型。跳空的研究。一般来说跳空分为我刚才说了三大类。第一类的跳空，反转类的跳空啊，这类的跳空呢，往往是比如说下降波段的末端出现急促的向上运行，那就会产生反转型的跳空，或者是上涨波段的末端出现向下的跳空。上涨波段的末端啊，上涨你可以把它，那这个图形呢是上涨的末端，那你也可以理解成为趋势发展的末端。趋势发展的末端形成的是一个逆趋势的跳空啊，在这个图形当中，我们能够清楚的看到上涨波段的末端出现的一个跳空行情。注意跳空行情大型的阳线和它的这个结构之间形成的这个区间，就是它的一个跳空的区间啊，跳空的区间。那么行情在运行过程当中还会出现一个发展类的跳空。中继型的跳空，所谓的中继型的跳空，我想很多投资人可能会理解，就是一段行情在运行的过程当中，比如说我们看到这是一个中继形态，这是非常清楚的一个中继形态。那在中继形态发生挺升的这一瞬间，
非常有可能在这个位置上形成一个跳空的行情啊，形成一个跳空的行情。那这种，那在这个4小时图上，你看到的是一根大阳线，有没有同学可以做一个想象，就在这个位置上有可能会形成一个急促上涨的行情？那这种急促上涨行情，如果在时间轴上不连续啊，如果在时间轴上不连续，那么就会形成一个上涨当中的跳空。那这种跳空往往是技术面的破位。啊，技术面的破位。那在这个位置上啊，我们来看，我把它往下挪动一下，就是这个位置上是破空行情。那在这个位置上有这么几种可能：第一种，原来的在这个位置上做空的投资人有可能形成止损，那一止损就形成了由止损单带来的向上运行的新的上涨的力量。好，这是上涨波段的末端形成的反转行情。那这个行情啊，就是这种行情，往往是由先知先觉的。专业交易者造成的啊，这是顶部形态上形成向下的反转，是由积极的专业交易者造成的这个图形啊。破位的这个单呢是技术面的破位，如果伴随有基本面上的这种动力的会增强啊，就是这种二的这种图形，如果就是我鼠标所指的这个位置啊，我把它慢一些，如果伴随有基本面上的推动力，它的力量会加强啊。第三种。我把它再形容的再准确一些啊。第一种类型是趋势发展末端逆势的跳空，就是原来行情往上走，它现在呢开始往下跳，那这种是积极的专业交易者去做出来的单。那么另一类呢？另一类呢？啊，这是后知后觉者。找一个地方宽大一些的，把它放在这儿。啊，在这个图形上，我们没有看到后知后觉的业余交易者是如何在极差的位置上去建立自己的仓位的。实际上，在交易当中，我想很多投资人如果有股票交易经验的话，你们会在交易当中会碰到这类的人。比如说，在2016年的时候，我们看到中国股市最高到了5000点的时候，终于有一些后知后觉者按捺不住心情，在这个时候冲进市场，形成基于5000点之上的向上跳空行情的时候，我们发觉这个行情在这个点上了，形成了反转。好，我们在这儿呢也把它呢做一个标注，这个图形是一个中继型的啊，这是二类的。那么上边的这个图形呢是一类的，是一类的。那有些时候我们在交易的过程中不大去容易能够把握这个跳空到底是顺势的跳空还是逆势的跳空，到底是这个是波段的末端还是非末端，你注意去区别。中继型的跳空和趋势末端的顺势跳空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判研依据，就是中继型的跳空之前一定会有一个盘整区间，而趋势末端的向上跳空往往没有盘整区间，直接大阳线伴随一个再走一个大型的阳线，就是我们所谓的末端喷出。所以两者的区别在于是否有中继。
是否停顿，也就是说，假设这个行情是停顿之后的向上跳空，那么这个行情仍然是原有的顺势交易。如果这个行情没有经过停顿，就原来大阳线再次挺升的话，那就非常有可能会形成一个反向运行的行情。这是我们去区别几种类型跳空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标志啊。那我把这张图了发送给到群里边。没有和我们取得联系的同学呢，也可以在这个时间点上扫一下这个二维码啊，扫一下二维码了，然后我们进入到群中，我就可以把这个图形了发送给你了。啊，我把图形了准备一下。啊，研究跳空其实是很有意思的一个话题啊。那在日本蜡烛图技术当中，把它叫做窗口，窗口其实也是与跳空，是有着相当的一致性的。其实它表达的含义是一样的。好，那我们今天继续去讲解啊。接下来我们进入到今天的图形的讲解中啊。我们和大家一起来去看一下本周的一些重要的数据啊，本周的一些重要的数据，以及 GDP 这个数据是如何影响行情的。那么本周的重要数据，包括以下一些啊，就是这个图应该是11点这是中国时间了，应该是确认一下。确认一下，这是中国时间还是澳洲时间？11点美国，应该是澳洲时间吧？来再次确认一下啊，确认一下数据的时区。好，我们来看一下有哪些重要的数据。那本周在中国的中间很多很。啊，这是北京时间啊，北京时间，那包括美国的就是二手房的销售数据啊，销售数据，看这个样子好像不是特别好。那么还有日本的数据啊，这些都是本周的这些重要的数据啊，包括就业类的数据啊，也是蛮多的。所以而且本周的数据，你注意，我们只截到周四，那么剩余的。一部分还没有截取，所以说明本周的这些数据还是比较多的啊，所以投资人需要去在本周交易的时候注意数据对交易行情的影响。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GDP，所谓的 GDP 呢是国内生产总值啊，去研究一个国内生产总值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经济指标。我们在讲解经济指标的时候。有几类最重要的经济指标，GDP 类的、就业类的，还有通货膨胀类的，三大类的经济指标是在交易当中最为重要的。那么 GDP 也是相当中间相当关键的一个一类数据。那整体上而言，GDP 呢，它这个数据包含着以下的一些内容第一个，GDP 它是由哪些组成部分构成的？这个数字的它是哪些组成部分构成的？首先，它是由 consumption，就是一些消费构成的。那么消费呢，又包含两大类或者说三大类的消费。如果你说两大类呢，就是说，这种生产的产品是一类，然后服务是一类，这个 service 是服务。那中间的上边的这两个呢，是生产的产品。那如果细分为三类的话呢，这些产品呢？又分为两大类第一大类这些耐用品经常我们看到有一个经济数据叫做耐用品订单这些耐用品订单就是指的这一类的数据。那么显然，耐用品订单的这个数据呢，是包含在消费数据之内，
而消费数据呢又包含在 GDP 类的数据中间，所以耐用品订单的这个数据呢相对来说是并不特别重要的。你注意这个数据除非在美国打仗的时候才显得特别重要啊。啊，耐用品啊，这是啊，如果给耐用品一个定义的话，就说这个产品呢它一般会持续三年啊。什么产品呢？比如说汽车、家具啊、 TV 啊。 TV 能持续三年吗？有些时候可以啊，有些时候可以啊，这个有些会自己跳，有些时候可以，有些时候也不行啊，因为现在更新换代太快了，手机肯定不会是放在里边的啊。那么还有一些快消品啊，还有一类快消品，所谓的快消品呢就是食物啊、衣着，然后汽油这种燃料类的啊，消耗品就快消品。那么还有服务类的这些消费呢，比如说啊酒店啊这一类型的啊，就是所有的这些呢都包含着一个意思，消费类啊。消费类的数据是 GDP 当中的一个主要的，我们在中间画了一个图啊，电脑啊、咖啡啊，或者买个玉米啊，怎么等等的，就代表农产品嘛，就不是就是食物。这个咖啡呢，就相当于是比较小资啊，比如说星巴克喝咖啡啊，怎么等等的。那第二类，来自于政府的投资，政府的投资。那政府的投资呢，啊，包括这么几类啊，养老金，啊，健康保险 ，education 是教育，啊，国防。啊，福利啊，修桥补路啊，等等的这些了，都属于政府投资。那从这个节点上，你就会更加清楚的理解到说，为什么我们中国的 GDP 数据是特别特别的重要的。因为中国的消费来自于政府的这个预算，来自于政府的这种政府的支出，这种投入型的。所以中国政府如果开始啊大范围的去做一带一路，大范围的去进行基础设施的建设的时候，我们发觉 GDP 就会有着显著的提高。所以这个位置啊，我鼠标所指的这个位置 government spending 的这个在中国是占有相当大的比重的。那在美国呢，相对来说这一类的比重会更大一些，就消费类的比重会更大一些。好，那这是它啊。那政府的花费每个国家都会有所不同，注意政府的花费它的这个数据啊是由财政部决定的，或者是啊在一些国家是由议会决定的，就是议会去给新的一年去做出一个政府的 budget。 那这个 budget 就是说有多少的钱会投入到经济的基础设施建设当中。另外还有一个观点在于说，如果政府每投入一个单位的资金，那附加的连带的效果了，大约有3到4个资金的这种连带的作用。啊，举例，比如说我们中国准备修一条高速铁路，那这条高速铁路是从北京到上海啊，京沪高铁，或者还有这种沪昆这种高铁，或者最近修的一条非常非常壮观的高铁，从上海一路修到云南啊，非常。非常强的一个高铁，比如说我们还在贵州有大桥，这些都是。那每去投资一人民币，就会带来附加的4块左右人民币的这种附加的消费。这些工人的吃喝住行，啊，这些铁道的消费，当地的这些经济的拉动会有更多。所以我们说，啊，1:4。以前好像有一个什么广告也1:4。这是政府消费。那另外还有一个，还有一个，那就是 I 表示 investment， 就是在这里的投资啊 ，investment 指的投资。那这些投资呢，包括几大类啊，去新盖一些工厂啊，新盖一些房屋啊，啊，新盖的这些商品啊，这些制造出来的商品，但是啊没有。被销售出去的啊，也叫做一个投资啊。那么所以在中间你会看到几个经常会看到一些数据，比如说今天晚间了就有美国的重要的数据啊，叫做也是房屋类的数据，二手房的销售数据啊。有些时候会有就是这类型的数据有几个啊，我们经常说
从它开始营建的时候叫做营建许可，接下来的是新屋开工，啊，就第一个先要批地，批了地之后呢，叫做营建许可啊，营建许可完后呢，有新屋的开工，那接下来呢有新屋销售，啊，再接下来呢有二手房的销售数据，那附加的一些数据呢，还有就是 mortgage 的 home loan 的总体数值也是在这里边包含的，啊，是属于这个居民投资类的啊，居民投资的啊这类数据，这个数据在美国特别重要，其他的发达国家都不怎么重要。那澳洲的新屋销售啊，这些土地批建，并非是一类数据里面的。那还有这个工厂的营建啊，投资盖工厂了啊，工厂营建也是属于 GDP 里边的。那么还有这种销售类的数据就是存货啊，工厂的存货，那这是这一大类啊 ，investment 的这一大类。另外还有一大类呢，就是它的进出口值啊，所谓的顺差还是逆差。那么这个数值呢，叫做 trade balance。那从中你就看到了 trade balance 和 GDP 哪个重要了。我们来问一下啊，看大家明白了这个道理。那 trade balance 和就是 trade balance 就是贸易账嘛，就是贸易账，直译的叫做平衡，这就是商业平衡，哪个更重要呢？显然我们看到应该是 GDP 更重要，是吗？因为 trade balance 是一个给 GDP 提供服务、提供支撑的一个数据。好，那么综上所述，GDP 这个数据就包含以下几个方面，它很重要，包含了这些数据，它等于 C 加 G 加 I 加 NX，它加起来等于 GDP。那我们经常看到说中国的 GDP 很高啊，原因就是好多时候呢在修路啊，包括修桥，那政府的投资这些会非常大的拉动 GDP 的这个GDP 的值啊。那接下来看一下各国 GDP 的总量。那中间呢，我们看了一个图啊，这个图呢是哪个国家黑啊，哪个国家的 GDP 呢就高啊。我们看到美国很黑，中国也很黑啊，日本呢？以前很黑，现在不行了啊！那这是2014年，那我们看到这个图是2014年的啊，给大家的数据是截止到 update to today 的啊，是今天的最新数据啊。我们看到美国啊，其实来源就是刚才我们的 Trading Economics 的这个网站，那欧盟啊、中国啊、小日本呢，现在呢被中国呢甩在了身后，连中国的二分之一都达不到，马上就变成三分之一了，这也是日本在亚洲这个区域里边最近这个表现的比较动作变形啊。一方面想和中国呢去有更多的这种贸易往来啊，形成一个比较大的出口的接收国；另一方面呢，又在这些九段线上啊、这些南海事情啊产生种种争端啊，所以日本这个国家也是这个摇摆不定啊。排在日本后边的是德国啊和英国啊，这两个国家也是非常强的。德国除去自己的力量很强，还是欧盟的老大啊。也就是说，在欧盟的这1万多个 billion 的美元当中，德国贡献了其中的三分之一。那么是在欧盟20多个国家当中，它贡献了三分之一，显然是它的老大。那排在后边呢是英国啊，再后边的法国。我们来看一下图了。这是刚才的英国啊，我们把它退后一下，来看一下这个世界各国的 GDP 的数字啊。上边是这个的网址啊，www.tradingeconomics.com 啊，很好的一个网站啊，推荐大家阅读。看这一列啊，看这一列，我们以 GDP 排序。看到排在最上层的美国啊，Eurozone 啊，中国、日本 Germany 啊，那最少的 Greece 最少啊，这个国家真是够差劲的。Greece 这个国家啊，这也是百年一遇的国家。你看啊，它中间
发展的速度也慢，interest rate 零，inflation rate 零，它的那个失业率有了非常显著的好转。你别以为它23啊，它有了非常显著的好转的，负债比率也非常高啊，这个国家快破产了。Bangladesh 也不行，但是 Bangladesh 你看它，你看孟加拉国吧，Bangladesh。那它发展的速度还是很快的，因为这国家的，和印度了，就是紧挨着印度，这些国家也都是很有意思的。葡萄牙这些很难想象，葡萄牙这些国家都排在一个很后的地方啊，排在前边的这些国家，我们看到啊，德国、英国、法国、India 的这个。GDP 是非常高的，印度最近的这一两年，它的发展速率的超过了中国，就 GDP 的数值发展超过了中国，也是信心爆棚。但是有一点你要注意，这国家的总量要比中国小很多，它2000个 billion， 中国11000个 billion， 是它的5倍到6倍，所以根本不是一个数量级的啊，所以它还差得好远。这是这个数字啊。好，这是我们看到的各国的 GDP 的变动。那接下来再次进入到实战交易当中啊，我们来给大家举一个例子 ，GDP 是如何影响行情的。GDP 这个数字在公布的过程当中，如果它不出特别多的意外的话，它会稳健的影响行情，但是如果出了意外的话，会带来非常强劲的波动。比如说，我们在12月7号看一下澳洲的 GDP 数字，澳洲的 GDP 数字从14年以来就始终呈现为正值，从2011年3月以来首次出现收缩， GDP 出现收缩的状况。那这种数据带来对澳币非常大的冲击，直接就是一根5分钟图上的大阴线，5分钟走了50多点，那这根线型也走得相当的强劲。那究其原因呢，投资的减少和净贸易值的减少是造成它的主要的原因。澳洲最近它在限制海外投资上边它的动作是非常的严厉的。比如说海外资产进入澳洲，如果说购买房产的话，原来可以做海外收入贷款的，现在不能够贷款了。设置的所谓海外收入贷款，就好多中国人进入到澳洲买房，他的收入来源于中国，那他就不可以再去做贷款，只能在当地的收入才能够做贷款。那么另外还有中国的这种货币政策也开始紧缩，就是如果你想置换外汇的话，50000块的上限也是受到了非常严苛的要求。另外原来采取一些蚂蚁搬家式的方法想去把这个钱运送出来，现在也很难做到。那我自己的这个家人之前在这种换汇的时候也是啊，就是亲戚们去换汇了但是现在已经不能够走这条路了不能够走这条路了所以造成了投资的减少和净贸易的减少产生了萎缩，使得澳币的呈现出了一个急跌的状况。所以这些行情我们在这个课程当中要求同学们去观测行情，就是要大家去观测在这种行情产生突变的状况下数据如何去影响和干扰这个原有的趋势的走势。原有在上涨的波段当中，突然新的数据新的推动力进入的时候，形成了行情的反转，这是我们在图形当中看到的一个变数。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把这个话题呢再次去导入到名师解惑环节那有问题的同学呢可以在这个时间点上向我提问。
哦，有同学提问到说，今天美指低开了17点，跌到了大约100点的这个关口的价位附近，是不是因为川普限制七国伊斯兰移民引起抗议？市场担心贸易保护主义，是川普对美指的影响吗？我觉得当然是有这样的可能的，但是我觉得与这种恐怖相关的，这类型的消息对于美元的指数影响其实并不大。我们可以在最近的一段时间上观测几个例子，比如说德国允许难民进入这些事件，当然有可能会影响到本币啊，因为难民进入可能会带来一些很多的这些后续的影响了，比如说澳洲也有难民进入。形成了几个在悉尼的几个难民的安置点有些时候会形成一些恐怖袭击这些的事件，造成一些不稳定性。但是它对货币的影响，我个人就感知上不是定性，不是定量的研究的。我们在定性研究上觉得它的影响还是相对有限的，并不是相当强大的这种影响力的。所以我觉得。有可能了啊，的确是有可能是这样的，但是，并不能够直接去说明，因为在交易层级上，每一个事实发生，你必须有相当清楚的这种连带作用和这种，统计学上的规律性，才能够以此为分析，以此为交易的这种图形，就像是我们看到 GDP 和货币走势就有非常清晰而明确的关系。澳美的空单，我觉得也还可以了。有同学问到说，澳美的空单澳美的空单，那这是澳美的4小时图的走势啊，这是澳美的4小时图走势。图形当中，眼见比较显眼的一些 K 线，还是一些。大型的阴线还是比较显眼的，所以我觉得澳美的空单也还可以继续去持有，仓位不大的话，那就去，甚至不排除目前去入场去空澳币也是可行的啊，也是可行的，分步去空了，下方的位置也很明显，75的破位关卡，75关卡下破之后，我觉得澳币的这种走势了可能会更加清楚一些，需要等到它。破位下方的关卡价位。本周有多个与英国的哦，当然会了。有同学问到说，本周有多个与英镑相关的数据，这些数据会不会影响行情？显然会影响英镑的。我们最近讲解的内容呢，都是在都是去讲解的这个数据行情啊，都是在讲解数据行情。所以我们每天出数据的时候，同学们如果对哪个数据感兴趣，我们都会在这个课堂当中呢。和大家进行讲解和说明的。另外有同学有碰到问题的这些投资人，可以直接在我们的群中向我提问今天的这个货币也是做得非常好的，这也是我们今天交易到的一个单英镑对纽币啊。学习了交易系统，同学拿微问系统去对一下，高位做空也是做得非常漂亮的，刚刚获利了结出场了。有同学问到说，这位同学叫什么名字？冒，我看不到全名。那个他问说，黄金会继续上涨吗？我觉得黄金它的走势是偏空的不是一个涨势不是涨势的。这是一个空的图形，
所以我认为它是偏空的图形。其他同学还有问题吗？周六的时候，初级班最后一节课会带领大家去学习到交易系统，所以在参加课程之前，我想请同学们把这些前期的准备工作做好。这些准备工作包括对平台的熟悉，对这个我们最近讲解的这些基本面的这些理解。那在我们课堂上会带领大家讲解这个阶段最重要的两个交易系统，那分别是 Raven 的 Trading System 和建龙在田的中线交易系统，请大家去做好准备。另外有问题的同学呢，可以在中间呢去积极去提问，把自己的有关平台的这类型的问题，有关交易类的这类问题，在上课程之前呢进行一个扫荡。好，那我们如果没有问题的话，那我们今天的讲解呢就到这里，谢谢各位投资人的参加。好，有问题同学还可以再。提问一下啊。我们今天的讲解就到这里了。